在篮球运动中，得分的难易程度与离篮筐的距离密切相关。长期以来，身高被广泛认为是球员发展的关键天赋之一。即便是身材较矮的控球后卫，其在全球顶级职业联赛中的平均身高也约为190公分。而在身高要求最为严格的中锋位置，平均身高甚至达到了210公分左右。然而，球员的身材高大程度往往与灵活性成反比。纵观 NBA 历史，身高在210公分到220公分之间的球员数量可谓众多，而其中的明星选手更是层出不穷。然而，一旦将视野扩展到220公分以上的球员，数量却急剧减少。这些身高超过220公分的球员，绝大多数时间往往是坐在替补席上，或者在场边观看比赛。以近现代为例，被称为印度姚明的布拉尔、水货榜眼的塔比特，以及曾是绿军吉祥物的塔克法尔等，都是身高超过220公分的短暂过客。根据数据统计， NBA 中总共有26位球员的身高超过220公分。然而令人遗憾的是，在这一身高范围内，真正能够脱颖而出的球员屈指可数。在 NBA 的历史长河中，我在回忆中找到8位值得一提的球员。在本期视频中，我将以此为主题，按照球员的活跃年代进行时间线的梳理、总结和回顾这些 NBA 球员的职业生涯。如有遗漏或其他值得提名的球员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和补充。1. 拉夫尔·桑普森，身高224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1983年至1995年。拉夫尔·桑普森是1983年 NBA 选秀的状元秀，他在10个 NBA 赛季中交出了场均 15.4 分、8.8篮板、2.3助攻和 1.6盖帽的优异数据，并且4次入选全明星阵容，1次入选全 NBA 第2阵容。回顾桑普森的 NBA 生涯，可以用常人彗星来形容他的辉煌与遗憾。早在大学时期，桑普森就被视为独角兽球员，媒体纷纷对他给予了高度赞誉，认为他的身高与敏捷的相结合展现出前所未见的篮球才华。进入 NBA 后，他很快证明了自己的能力。在新秀赛季，桑普森的表现令人瞩目，场均得分达到了21分、11个篮板和 2.4 次盖帽，与奥拉朱旺组成的梦幻双塔，使火箭队在1986年打入了 NBA 总决赛。尽管最终以2-4不敌波士顿塞尔提克，未能夺冠。拉夫尔·桑普森属于新秀级巅峰类型的玻璃球星，他进入 NBA 4年后，伤病开始频繁困扰他，导致数据逐渐下滑，并逐步失宠于主教练。1987年，桑普森被交易至金州勇士队，尽管在那里的表现依旧不俗，场均能贡献15分和9个篮板，但在1989年，他再次被交易至萨克拉门托国王队，逐渐沦为替补球员。在1991至92赛季开始前，桑普森被解约，随后在华盛顿子弹队找到了临时合同，但在打了10场比赛后未能获得续约，最终在31岁时被 NBA 淘汰。2. 马克·伊顿，身高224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1982至1993。马克·伊顿被称为猛犸象，是一位在 NBA 中实现了大器晚成的篮球手。在25岁时，他才开始了自己的 NBA 生涯。此前曾是一名汽修工人。作为 NBA 历史上防守型中锋的代表之一，伊顿以其卓越的防守能力而闻名。他的职业生涯场均数据为 6.0 分、7.9个篮板和 3.5次盖帽。尽管数据看似平平，但他在防守端的影响力不容小觑。伊顿的整个 NBA 生涯均贡献给了犹他爵士队。在他职业生涯的巅峰期，特别是在1984至85赛季，他场均能够取得 9.7 分、11.3个篮板和 5.6次盖帽，展现出强悍的表现。在12个赛季中，他不仅1次入选全明星阵容，还3次荣膺 NBA 最佳防守阵容1队，2次入选最佳防守阵容2队，并且4次获得盖帽王的荣誉。此外，他还2次被评选为年度最佳防守球员，展现了他在防守方面的非凡才能。由于他对球队的巨大贡献，犹他爵士队甚至将他的53号球衣永久退役，以示敬意。作为一名身高超过220公分的常人球员，马克·伊顿展现了出色的体格，拥有了相对漫长的 NBA 生涯，成为了许多年轻球员的榜样。遗憾的是，伊顿于2021年5月因车祸不幸离世，享年64岁。3. 里克·施密斯，身高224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1988至2000。回到1988年的 NBA 选秀，来自荷兰的里克·史密斯在榜眼位置被印第安纳溜马队选中，随后开启了长达12个赛季的溜马生涯。期间他从未更换过球队，他的职业生涯场均数据为 14.8 分、6.1个篮板和 1.3个盖帽。在1998年，31岁的施密斯入选了他职业生涯中的唯一一次全明星。
在上世纪90年代，史密斯在溜马队的劲旅岁月里，长期担任球队的2当家到3当家的角色，以稳定的表现赢得了联盟的认可。他是当时为数不多的优秀欧洲内线球员之一。即使在33岁时，史密斯依然能够在场均23分钟的出场时间内交出12.9分、5.1个篮板和1.3个盖帽的高效数据，显示出他依旧有能力在 NBA 赛场上继续征战几个赛季。然而，在他职业生涯的最后一个赛季，也就是1999至2000赛季的总决赛中，史密斯遭遇了当时如日中天的沙奎奥尼尔。在这6场比赛中，史密斯领衔的溜马内线群体面对奥尼尔的强势表现，显得无能为力。大鲨鱼场均轰下38.0分、16.7个篮板和2.7个盖帽，彻底打爆了溜马的内线。经历了那一年总决赛的失利后，里克·史密斯选择了隐退。4. 阿维达斯·萨博尼斯，身高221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1995至2003，被誉为世界屋脊的阿维达斯·萨博尼斯是现代篮球史上一位极其出色的中锋，同时也是姚明的偶像之一。在他职业生涯的巅峰时期，萨博尼斯多次荣获欧洲最佳球员的荣誉。他曾在1988年帮助苏联队赢得奥运会金牌。随后，作为立陶宛的核心球员，他带领球队在1992年和1996年2届奥运会上夺得铜牌，展现了他的领袖才能和卓越的篮球技术。回到1995年，31岁的萨博尼斯受邀加盟 NBA， 那时他已经经历过双膝手术，弹跳能力受到显著影响。然而，尽管身体状态不如巅峰时期，他凭借丰富的比赛经验和出众的技术，仍然在波特兰拓荒者队担任首发中锋。在他31岁到38岁的 NBA 生涯中，萨博尼斯保持着场均12.0分、7.3个篮板和1.1个盖帽的稳定表现，为球队贡献了重要的力量。如今，老萨博尼斯已经成为立陶宛篮球协会的主席，继续为篮球事业发展贡献力量。而他的儿子小萨博尼斯也在当今 NBA 中崭露头角，成为一名备受瞩目的内线篮球明星。5. 吉德鲁纳尔·伊尔戈斯卡斯，身高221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1997至2011。绰号大 Z 的扎尔科·伊尔戈斯卡斯来自立陶宛，是1996年 NBA 选秀中的20号秀。在他的职业生涯中，大 Z 主要效力于克利夫兰骑士队，唯一的一次转战是与老队友勒布朗·詹姆斯一起加盟迈阿密热火，结束了他在 NBA 的最后一个赛季。回顾当年，尽管迈阿密热火曾大火，但在总决赛中输给达斯小牛后，大 Z 无缘冠军戒指，并于此后宣布退役。在他漫长的 NBA 生涯里，大 Z 场均贡献13.0分、7.3个篮板和1.6次盖帽，曾2次入选全明星阵容。作为詹姆斯新秀时期到当打之年的最可靠队友之一，他的支持在骑士队的崛起中不可或缺。大 Z 的巅峰赛季，他的投篮命中率达到了约47%，场均得到约17分，篮板8个，展现了他作为内线球员的出色能力。然而，在 NBA 的早期阶段，大 Z 是典型的玻璃球员。前6赛季由于频繁的小伤，他错过了接近300场比赛，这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他的成长，导致他的技术水平有所限制。不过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由于他是技术型内线球员，大 Z 的职业生涯得以延续至2010年代。他的打球风格合理，投射能力出色，难以被封盖，而且在1对1防守上略显软弱，这也是他整体球风的体现。曾几何时，他是仅次于姚明的 NBA 第2高度，成为亚洲球迷熟悉的面孔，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6. 姚明，身高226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2003至2011。姚明2002年 NBA 选秀的状元秀，职业生涯场均贡献19.0分、9.2个篮板、1.6次助攻和1.9个盖帽。他的巅峰赛季数据更是达到25分和9.4个篮板，展示了他无与伦比的统治力。在8次入选全明星赛的荣耀背后，他还2次进入 NBA 的2阵和3阵，确立了他在联盟中的地位。姚明的篮球之旅虽然辉煌，却并不漫长，这对于许多亚洲球迷而言早已是耳熟能详的故事。在每一次回忆起他的比赛时，心中总会涌起激动与骄傲，但最终又难免落到一丝惋惜与遗憾。他在 NBA 的表现使他与其他超过220公分的球员形成鲜明对比，常年竞争 NBA 第1中锋的位置。姚明展现出的战斗力无疑是属于顶级的行列，他不仅是篮球场上的巨人，更是连接中美篮球文化的重要桥梁。姚明的职业生涯激励了无数年轻球员追逐自己的篮球梦想，他的影响力远远超出了赛场。对于那些曾为他呐喊助威的球迷而言，姚明的名字将永远铭刻在他们心中，成为一段难以忘怀的传奇。7. 克里斯塔普斯·波尔津吉斯，
身高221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2015至今。现年29岁的拉脱维亚中锋克里斯塔普斯·波尔津吉斯因其超凡的篮球天赋而被誉为波神。目前他效力于波士顿塞尔蒂克，在2015年的选秀之夜，波尔津吉斯以4号位被纽约尼克选中，开始了他的 NBA 生涯。在尼克，他迅速发展成为一颗超级新星，展现出极具潜力的进攻和防守能力。2019年，他转会至达拉斯独行侠，之后在2021年又加入华盛顿巫师队，最终在2022年转战塞尔蒂克，成为球队的重要一员。截至目前，波尔津吉斯的职业生涯数据为场均 19.6 分、7.9 个篮板、1.8次助攻和 1.8 个盖帽。他曾入选一次全明星，展现了自己的实力。他的身体条件十分罕见，具备出色的速度、协调性、爆发力以及柔和的手感和优秀的臂展。尽管在与东契奇的合作中，他未能完全释放自己的潜力，但与东契奇拆伙后的他转投巫师后，再到塞尔蒂克，迎来了生涯的新阶段。在上赛季作为首发球员，他平均交出 19.4 分、6.9 个篮板、2次助攻和 1.9 个盖帽的成绩。虽然他的场均数据有所下降，但在杰森塔图姆和杰伦布朗的双探花组合的带领下，塞尔蒂克成功拿下总冠军。波尔津吉斯的职业生涯充满了起伏，他曾被球迷寄予无限希望，期待成为内线的顶尖球星。然而，伤病和心理因素一度让他停留在瓶颈期。期待本赛季波尔津吉斯能够在塞尔蒂克中继续发挥出色，为球队争取更多荣誉。8. 维克多·文班亚马，身高226公分 ，NBA 活跃年份2023年至今。在篮球界，有些名字象征着无与伦比的才华和无限的潜力，而维克多·文班亚马无疑是新一代篮球巨星中的佼佼者。凭借其非凡的技艺和令人惊叹的表现，他已经让全世界的篮球迷为之疯狂。文班亚马于2004年1月4日出生在法国勒谢奈，以卓越的身高、惊人的弹跳力和灵活的技巧，他在场上展现出令人震撼的统治力。他不仅能够胜任大前锋和中锋的位置，还能在外线展现精准的3分投射能力。这种全面性使他在比赛中无所不能，无论是进攻还是防守，他都能展现出惊人的表现。在2022年，文班亚马带领阿斯维尔篮球俱乐部夺得法甲联赛冠军，成为法国篮球的新一代领袖。同年12月，他以18岁359天的年纪，成为法甲男篮联赛历史上最年轻的全明星 MVP， 这无疑是对他才华的最好肯定。然而，文班亚马的篮球生涯并未止步于国内联赛。2023年6月，他在 NBA 选秀中以状元秀的身份被圣安东尼奥马刺队选中，正式踏入了世界篮球的最高殿堂。虽然他的 NBA 生涯刚刚开始，但他已经展现出令人瞩目的表现，场均得到20分、10个篮板和3次盖帽，得分和篮板均位列新秀球员第一，盖帽更是全联盟第一。尽管文班亚马个人数据非常出色，但上赛季马刺队位列西部赛区倒数第一，期待他不仅能继续取得优异的个人成绩，更能带领马刺队走出困境，争取胜利。